展宏图，打呼超吵像火车，大展宏图，笑声超大像海豚，大展宏图，打呼大笑2选1。有料。亲爱的，我问你，2选1，你要选择你另外一半打呼超大声像火车经过，或是第二个笑声超大声像海豚一样尖叫？可以示范一下吗？打呼我不会打呼，笑声大声，为什么？因为打呼大声有时候会吵到我睡觉啊。打呼大声我从不打呼。我把你打呼的影片传给你，你把它剪进这支片，你敢不敢？我感冒鼻塞，最近流感很严重。我在录的时候你没有感冒好不好？没有，最近我就是鼻塞感冒才会打呼。不然学校才怪，才怪！你那个是勾起了好不好？骗人！